牛肉以后买回来啊，千万不要炖着吃了。我教你一个比豆腐还嫩的做法。首先啊，用牛肉把刀切成块，放到盆里。好吃的关键啊，就是这个法式黑椒牛排腌料，用它啊可以腌牛排、做黑椒牛柳，味道都很好吃。加一勺食用油，用我的手啊抓匀腌上20分钟。油热了下锅煎，千万不要煎太久，稍微变色是最嫩的口感。另起锅放点大蒜口蘑，把它的鲜味和香味啊炒出来。放入牛肉啊，可以放点彩椒，像我这样啊快速的翻炒均匀。西餐厅180的一份菜，在家啊几块钱就搞定了，你也赶紧试试吧。